大家好，我是马超医生。你是不是也这样？一到换季或者感冒过后呀，咳嗽就没完没了，吃了很多止咳药，甚至连抗生素都用上了，还是咳。尤其是晚上躺下和凌晨，咳着呀撕心裂肺，觉得睡不好。去医院检查，医生听了听肺呀，说没啥事儿，拍个片子也基本正常。最后可能就是按支气管炎或者咽炎给你开点药，但效果就是不好。你如果有上面这些经历啊，今天这个视频你一定要认真看完，因为你得的可能不是简单的炎症，而是一种伪装起来的特殊疾病。医学上我们叫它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别一听到哮喘两个字就觉得害怕呀，觉得那肯定是喘得惊天动地。这就是它变异和狡猾的地方，它是一种不喘只咳的哮喘，像是哮喘家族里一个披着慢性咳嗽外衣的伪装者。在我国呀，有差不多1/3的慢性咳嗽根源就是它。那这种咳嗽的本质是什么呢？不是细菌病毒感染，而是你的气道处于一种慢性非感染性的炎症状态，并且反应过度了。我打个比方啊，正常人的气道好比一个脾气温和的人，你拍他一下呀，他没什么反应。但咳嗽变异性哮喘患者的气道就像一个高度紧张、一触即发的人，或者说像一个过度灵敏的警报器。比如拍他了，可能旁边一阵风吹过，他都会警铃大作。所以一点冷空气、一阵油烟味，甚至一次哈哈大笑，都能刺激到它，引发剧烈顽固的咳嗽。这就是为什么抗生素对它无效，因为根本就没有细菌感染。普通的止咳药也只能是羊汤止沸，因为没有解决气道里的过度敏感和慢性炎症这两个核心问题。那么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中招了呢？你可以对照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这些特点。第一，咳嗽持续超过8周，是刺激性干咳，或者只有一点点白色的粘痰。第二，晚上和凌晨咳得特别厉害。第三呢，接触到冷空气、烟味、花粉或者运动之后，咳嗽会明显加重。第四，你自己或者你的家人有没有过敏性鼻炎、湿疹这类过敏史？第五啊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用抗生素和常规止咳药效果很差。如果以上几点你复合的越多，那就要高度怀疑了。当然，最终确诊需要去医院的呼吸科做一些检查，比如肺功能、支气管激发试验等等，目的就是把这个伪装者的真面目给揪出来。说到这里啊，你可能会问，这个病严重吗？不就是咳嗽吗？忍忍就过去了。千万不能这么想啊！如果我们对它置之不理啊，只满足于临时压制一下咳嗽症状，那么气道里持续的慢性炎症就像温火慢炖，会慢慢的改变我们气道结构，我们称之为气道重塑。原本柔软通畅的气道壁啊，会变得又厚又硬，管腔会永久性的变窄，到那个时候可能就不只是咳嗽了，典型的喘息、气短就找上门来，最终发展成为真正的典型的哮喘，甚至导致肺功能出现不可逆的损害。所以早期诊断、规范治疗的目的，绝不仅仅是让你不咳嗽，更重要的是保护你的肺，阻止疾病往更坏的方向发展。那么确诊了，到底该怎么办？治疗的核心啊，记住8个字：长期、规范、抗炎、平喘。关键就在于抗炎2个字。我们要做的不是简单的止咳，而是要扑灭气道里的慢性火苗。这就不得不提一类核心药物——吸入性糖皮质激素。一听到激素啊，很多人就害怕，觉得副作用很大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误区。我们这里说的吸入性激素，它的特点是精准打击，药物通过吸入装置直接作用于你的气道黏膜，就像消防员直接对着火点喷洒灭火剂，用量很小就能达到很好的局部抗炎效果，而且几乎不会进入全身的血液循环，所以它的全身副作用是微乎其微的，和我们口服静脉用的全身激素完全是2个概念。这是目前国内外所有权威指南公认的治疗这类疾病的基石药物。布利奈德吸入气雾剂就是这类药物中的一位老将，也是临床上用的非常广泛的一种。它最大优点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起效快、局部抗炎作用强，而且通过肝脏时会被迅速代谢掉，安全性非常高，长期使用也足够放心。研究表明啊，中剂量的布利奈德对于控制咳嗽症状、改善肺功能、降低气道炎症水平都有非常确切的效果，并且在疗效和安全性之间达到了一个很好的平衡。当然了，除了布利奈德，还有像氟地卡松等其他同类药物。有时候啊，对于控制不佳的患者，医生还会把它和其他药物联合使用，比如加上一种叫孟鲁斯特的口服药，或者联合长效支气管扩张剂，比如福莫特罗，组成复方制剂。就好比一个消防队啊，不仅有负责灭火的，还有负责疏通通道的，多管齐下，效果更好。至于用哪一种呀，怎么联合，一定要听专业医生的，根据你的具体情况来排兵布阵。
最后呀，我想强调，咳嗽变异性哮喘是一个慢性疾病，治疗需要耐心，它的治疗目标是达到临床控制，而不是根治。你需要像管理高血压、糖尿病一样，和它长期和平共处，规律用药，定期复查，避免接触过敏源和刺激物，这才是最负责任的态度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或者你身边的人正被这种没完没了的咳嗽困扰呀，请把这个视频转给他，别再把它当成普通感冒或者咽炎了，及时去呼吸内科看一看。我是马超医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